新闻头先来关心到，有一个伫咧成功领受基础训练的替代役男是逼出又食毒。内政部表示讲，这姓李的替代役男休假时阵去互抽验到有食毒的反应，不过伊并无将这毒品载入去营区，嘛无来逼共体食毒。因为针对着这个替代役男，哪像有将医师开的管制药啊交互共体，这件代志是已经通报给警方侦办。别动！特群警力特色直接攻击制毒大本营，警方打击毒品，准确是指定营区有替代药涉毒，甚至逼出服役期间伫营区内底持有毒品，甚至强迫共体食毒。接获替代役训练中心报案这种替代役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本分局业已调查完毕群众表示食毒风波，内政部讲，役男每一摆休假回营，拢会对30派人做6个检验，也证实涉案4例役男第2摆抽检的名单中，休假回营互验出其他名阳性反应，伊也承认休假伫外口甲朋友食毒，不过营区内底无出现任何役男有持有毒品食毒这情况。在第一次放假回来的时候我们都会再做一次的抽验，当时就验到他是有吸毒的情况。内政部说明，涉案替代役男伫成功领受基础的训练，5月2日入营安检时无正常，隔天6检验也是阴性，并因为身心的状况转到医疗中队全休甲管制。所以就是6月7日休假经过抽检，发现有食毒，不过专案又表示案外案。转诊那个过程，在路上的过程，他把那个管制药品，不是毒品，给其他的人用，这个波我们都会并案的移送法办。国内毒品的乱象，即阵有研究更加发现，加用新兴毒品的乌素超过所想的真多。我们发现，以新兴毒品来说好了，就是上面的分子是没有被检出来的人，那底下的分母就是有被检出来的人，那所以呢，这个174就是这样子的比例。经过成大研究团队分析，不使用非法药物的死亡个案，发现在死前无互尿检验、头毛采样，也有无刑事记录的人数，是有互掠到记录的174倍。安怎减少这个乌素，提升执法的手段，一定要好好来思考。记者综合报道。